碧荷生幽泉，朝日雁且仙。秋花冒绿水，蜜叶罗青烟。秀色空绝世，馨香为谁传？坐看风霜满，凋此红芳年。结根未得所，愿托华池边。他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碧绿的荷花生长在幽静的泉水边，朝阳把它们映照得鲜艳无比。清秋季节，一朵朵芙蓉从绿水中袅袅举起，茂密的原叶笼罩着缕缕青烟，秀丽的花容，清香的气息，绝世空前。可是谁来举荐它们呢？眼看着秋霜渐浓，秋风尽起，难免红颜凋谢，但愿能在王母的瑶池里生长。